哎呦，有人欸。让他进来嘞。哦，还一个背着书包的阿姨耶，超可爱。影片开始前，感谢昨天赞助的各位。这个可能出自于外网的博主制作的游戏视频，内容是马桶人与监控人的对战。视频本身只是单纯的鬼畜，没有什么特别的含义。哦，了解，我还以为是有什么梗之类的。那没事了，那个脸让我有阴影了，还好吧？我觉得那个马桶人蛮可爱的啊，有恶灵古堡的感觉哦。前天那款画面跟战斗方式确实有一点啊，但是故事的话应该差蛮多的，可以期待一下。哪片我每天看，可以帮我跟他说君考你超帅的，是暗恋吗？还是你们两个都是男生？如果都是男生的话，我只能。祝福你们，加油！好来，相信我们昨天的感谢留言，今天正式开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影，今天来玩这款游戏，叫做在相机上捕捉。捕捉什么呢？肯定是鬼吧，对不对？活到早上六点，在他们抓住你之前寻找异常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一个在监视器中寻找灵异现象的游戏。我们直接开始。身为这个游戏类型的老手玩家，我们一定要先观察有什么异常现象，对不对？卧室、客厅、厨房，还有门口前面的那个有一个大厅啊。异常的现象有移动跟替换，然后消失，这个是奇怪的灯光，扭曲的物品或现象吧，额外的物品，奇怪的绘画，可能是墙上的画有改变，还有入侵者跟其他，没有问题，我们已经知道了。 OK， 接下来就是观察正常的画面长什么样子，然后再来记一下异常画面。鞋子，地上有衣服，三件衣服，然后灯是亮的，这边有一个水彩画，绿色蒲公英海边，绿色蒲公英海边四个物品。下一个，蒙娜丽莎的微笑，旅行的人，还有一个自画像，一个丑丑自画像。好，记起来了。桌上有三个物品，有一幅画，椅子是朝向45度，沙发45度，记好了哦。客厅啊，不是厨房，厨房冰箱门关着。火炉上有一个煎锅，三幅画，一个是船，一个是船，一个是水上的树。然后桌上有一二三四四个物品，桌子是倒的，不是，瓶子是倒的。到底在讲什么东西啊？神志不清了是不是？墙上还挂着个杯子，都先记一下。这个是门口，门口看过去的沙发，没错。对，哎，我们刚看的时候这边是没有画的哦。额外的物品是吧？这个是客厅，他检举的太久了吧？而且他没有跟我讲我的检举是不是正确的、欸？啊，这个窗户是被打开的吗？你们记得这个窗户是有变的吗？随便啊，我们如果检举正确的话，他会修复；然后如果没有的话，就是没有找到。这边多了一瓶酒，所以是额外的物品。厨房。轻松，他的这个检举我不喜欢啊，太久了。欸，我感觉这游戏可能也是很细微的那种改变欸。有没有看到这个椅子给我推进去是怎样？以为我没看到哦啊，简单呐、啊，有改变吗？没有。桌上三个东西，四个物品没改变，三个，一幅画。蒙娜丽莎，旅行的人，自画像，丑丑自画像都没变。船，水上的树没变。杯子，煎锅，没有。目前看起来好像蛮好记的，没有那种什么太仔细的物品，对不对？这个灯光有开吗？我有点忘了，先检举。我感觉应该是有改变，但是我第一次玩还没有发现，对不对？这个画是不是在偷看我啊？啊？以为我没发现哦，奇怪的话在卧室，对吧？这我记得原本不是眼睛啊，对不对？没有眼睛的嘛，还敢骗我？四个物品，哎，煎锅的位置，真的是当我白痴哎！找到了，抓到！哎呀，我感觉这游戏越来越简单啊。我们经过那个曼德拉记录哦，谁开我电灯？等一下。我们经过那个曼德拉记录的教训之后，眼力变得非常非常好，好不好？根本就难不倒我。各位如果有发现有什么异常的话，也可以跟我讲啊。如果我没看到，
这样子我可以回头检视一下我自己。哎呦，偷开水水哦，偷开水水是怎样？其他吗？这个算其他吗？水龙头被打开算其他。这游戏还有声音提示，不错嘛。蒲公英的约定，蓝色海滩。哎，这边好像多了一件衣服哦，额外的物品在卧室。我其实玩这个类型的游戏最好奇就是这个鬼，我现在很期待啊，究竟这游戏的鬼长什么样子？我玩了这么久，才凌晨两点，哎，快三点了，还有三个小时啊，各位，我们应该玩个两次差不多啦，把这个惊吓点看一看就可以关了，太简单了，不适合我。鞋子，鞋子变了，快快快，鞋子，嘟嘟嘟，他说有很多异常哎，可是我只有看到一个哎。墙上画没变啊，对啊，物品移动了吗？客厅，厨房，对啊，我记得不是低高低吗？对嘛，低高低嘛，低高低，没错。哎呦，我的记忆力不错呀。哎呦，有人欸，伟人出现了，各位，伟人出现了，不要理他。让他慢慢这边尴尬，只要我不尴尬，尴尬的就是他，完全不要理他。好不容易出现一个人，我们就让他放在那边。我觉得这个类型的游戏一直都有一个问题啊，就是鬼出现的太少了，你知道吗？真的太少了，再多一点啊，多一点。四点啊，四点二十五了，六点我们就通关了。这游戏真的过超慢的。好啦，我们把他请回去啦。让他进来嘞。我让他回去是因为我怕这边如果不让他回去的话，其他地方不会出现鬼，你知道吗？有哦，这个我就喜欢哦。等一下，哎呦，这边有人偷看嘞，好多突然出现一大堆入侵者是怎样？哎，这个头，这个头我不给过，不够恐怖。哎，你好，阿姨，还一个背着书包的阿姨，超可爱。看一下，哎呦，太可爱了，太可爱了，阿姨。哎，我感觉我已经把所有惊吓点都看完了，对不对？好像也没有地方可以出现了。哦。有点恶心，这个我喜欢，这个我真的喜欢。这边是卧室，卧室是这个入侵者，看一下惊吓点。哎，他没有冲出来吓我吗？他有点小失望哎，好像没了哎。这个游戏的梗差不多被我玩完了。哦，会移动的花瓶。哇，我找到20/23，不错哦。我觉得我应该还没有看完全部的卫人的入侵地点，对不对？我们再玩一次，然后这一次就只放有鬼的部分。看这个超大椅子是怎样？看当我是白痴是不是？超大椅子应该是扭曲。结果整个游戏会出现那个入侵者的只有三个，好不好？就是我们第一次看到的那三个没了，又害我白白重新玩了一次。我觉得那个怪物的样子做的还可以啊，但就是真的太少了。目前玩起来还是曼德拉记录比较惊悚一点。我会希望如果之后还有这个类型的游戏，拜托了，那个鬼做的多一点，好不好？录影到现在48分钟，过程中只有几次有出现鬼。好啦，那我们这个版本的卫人观察就玩到这边喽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频道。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